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两个我喜爱的高阶品牌。因为疫情关系，去年在 COS and Other Stories 这两家买的衣服都一直没有机会穿，于是我就想了这个主题，做了一期穿搭视频，好给我有个理由把这些新衣服都好好的穿一遍，希望大家喜欢。COS 的第一件呢是这条白色连衣裙，这条白色连衣裙是使用了牛仔丹宁布那种材质，所以整条裙子会比较厚，而且不显透。而且我特别喜欢它领口的这个平口设计，虽然看起来有点清凉，但是非常防走光。这也是我今天所有衣服里面唯一正儿八经穿出去过的一条裙子。这条裙子的穿法也挺多的，第一个穿法当然就是单穿了。 COS 家的衣服的号都是挺大的，官网模特穿这条裙子是到膝盖，但是我这个身高穿的话就到小腿了，不过我觉得到小腿这个长度还是蛮好看的。除了两侧有口袋之外呢，腰部左侧这里还有个小小的口袋，我不是很懂这个小口袋的存在的意义，因为手机是放不大下的。包包我搭的是这一两年我非常喜欢用的 LV 白棋盘的麻将包，然后鞋子呢是 Roger Vivier 的一对小羊皮小白鞋。第二个穿法呢，就是我之前那一期 Uniqlo 穿搭上介绍过的，把这个裙子变成半身裙，上半身套上一件针织无袖衫，这一件呢是来自 Uniqlo 的 U 系列的，然后再搭上一个黄色头巾、白色包包、白色小球鞋，然后整个一身的穿搭呢就非常的夏日了。第三种穿法呢，就是在外面套一件颜色比较鲜艳的针织衫，比较适合春天或者秋天不大热也不大冷的天气穿。第二件这条 T 恤黑色连衣裙看起来非常简单，但是剪裁非常特别。它的开线呢是往前面一点开的，就是前面这块布料用的呢是比后面那块布料要少一点，造成裙摆呢就更大更有飘逸设计感这样子。前面呢还有两个用不一样材质做的大大口袋，就让你的双手呢不会无处可放。这条裙子我觉得不需要过多的搭配，我就把头发扎了一个低马尾，然后穿上一对黑色切尔西短靴，我就觉得非常好看了。COS 的第三件呢也是条裙子，就是这条直筒的全黑连衣裙，本来是相中这条裙子的白色的，但看过实物之后发现白色有点透，因为这裙子只有一层没有两层，所以就选择了黑色。这条裙子除了剪裁简单利落之外呢，最特别的相信大家也看到就是它的袖子，虽然是看起来有点复杂，但是却又很 COS 的一个设计。除此之外呢，两边还有两个大大的口袋。不得不说一下 COS 家的衣服细节真的做得很好，你看这条裙子背后的拉链做得多隐秘啊。这条裙子的搭配上呢，在这里靠换鞋子跟大家展示这条裙子的一个 day look 跟 evening look。 白天呢就只需要搭配一对小白鞋，就非常的简单舒适跟好看。我这里穿的是一对 Golden Goose 的童鞋，这条裙子我觉得比较适合搭配一些比较长的项链，我搭配这条 A 字项链呢是我现有所有项链里最长的，如果再能长一点就会更好看。我觉得包包我搭的是 Chanel 的 Classic Flap， 很贵但是又非常好用的一只包。因为是一条全黑的连衣裙，晚上只要换上一对黑色细带高跟凉鞋，整个 look 就可以转换成一个不一样的风格，就算是出席一些比较正式的晚宴都是可以 hold 住的。我这里穿的这一对呢是 Zara 的包包呢，就由刚才的休闲的斜挎方式改成了手拎，然后 A 字型那个项链呢也收起来了。
Other Story 的毛衣我都挺喜欢的，性价比比较高，所以这次会有几件他们家的毛衣。第一件呢是这件驼色毛衣，含羊毛跟羊驼毛的，袖子比较宽松，衣服侧面分叉设计，前短后长，而且领子呢也是有点稍微有点高领这样子的设计。下半身我穿了一条白裤子跟黑色过膝长靴，头上戴了一个珍珠头箍，头发太久没有剪不好打理，戴头箍也是一个不错的偷懒搭配方法。胸口呢戴了一个 Loewe 的金色 logo 胸针，包包呢还是用着刚才出现过的 Chanel 的 Classic Flap， 搭配性真的是非常非常高的一只包。这对过膝靴是 SW 的5050，很多年前买的，都给我穿的有点烂烂的，算是我冬天里最常穿到的一对靴子，就保暖好看又显腿长的一对靴子。另外因为这件毛衣比较厚实，很适合当披肩搭在外套外面或者当围巾用，我看很多博主们都爱这样子穿搭。第二件 Other Stories 的毛衣呢是这件荧光绿的羊毛毛衣，可能是因为英国冬天的天气实在是太阴郁了，所以就会想要穿一些比较鲜艳的颜色，于是就又入了这一件荧光绿的毛衣。衣服的袖子呢是有一点灯笼袖，然后毛衣的长度呢是比较短的，并不能遮住屁股，但是非常的舒适也很保暖。穿搭上呢，下半身继续穿着刚才的白裤子，我想给这一个 look 起一个名字，就是 A Day Out in London Look， 就是很像平时冬天去伦敦逛街我会穿的打扮，舒适的来又不缺时尚感这样子。头上呢，我戴了一顶有毛球的 beanie hat， 可以挡一下英国冬天的妖风。包包呢，我用的是 Celine 的 Nano Belt， 就很适合日常穿搭的一只包包。然后呢，叠搭了几条金色的项链，就增加一下整套 outfit 的时尚感这样子。鞋子呢是来自 Roger Vivier 的一对绒面一脚蹬，那几个方扣是带钻的，虽然有点重，但是还是很舒适能走路的一对鞋子。英国冬天出门呢，怎么可以少了一件外套？我现在穿的这件外套呢，也是我最近买的，但是也没有机会穿出去过的 DVF 的一件羊毛呢大衣。他们家最出名的那种花花 Rap Dress 那种风格呢，我实在是 hold 不大住，但是这件外套的最小码呢，我还是可以的。外套呢是双面羊毛的，里面奶白色，外面是驼色，很好搭的一个颜色。戴帽子的呢大衣确实没那么时尚，但以我的经验告诉大家，戴帽子的外套在英国实在是不要太好用了，随时可以挡风挡雨，有没有？另外这件外套还配了一条腰带，一面白色一面驼色，跟外套的颜色相呼应，然后室外的时候呢还可以随意在腰间绑一下，还有点修腰的效果。第三件毛衣是这件含有 50% 羊毛的白色毛衣，袖子是灯笼袖。 Other Stories 家衣服的码数对我来说也是挺大的，可以从这件毛衣的袖子看得出来，但是因为袖子是收口设计，所以我把袖口 塞进去再把袖子垂下来就没有太大感觉。两侧向前开叉设计，前短后长，开叉的位置也比较高，所以很方便把毛衣塞进去裙子呀裤子里面。下面搭的这条黑色短裙呢也是 Other Stories 的，跟毛衣们是一起买的，裙子是混羊毛的，腰带呢是这条短裙他自己带的，两侧还有口袋设计，所以比较有安全感。这个 look 呢我也想起个名字，叫做姐妹们的下午茶 look， 就很适合打扮得漂漂亮亮跟姐妹们出去约会这样子。头上我戴了一顶黑色贝雷帽，不得不说贝雷帽真的是凹造型的绝佳配件，然后再搭配一些金色的配饰，像项链耳环这样子，整个 look 就会摆身起来了。
鞋子我穿的呢是一对 Zara 的红色矮跟短靴，有点带铆钉的，给这一身黑白配起了一点点亮的作用。然后包包呢还是刚才的 Chanel Classic Flap， 今天的搭配里好几套都是配了这个包，可见这个包的搭配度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高哦。如果当天跟姐妹们的约会里有逛街这个行程的话，就得换对比较好走路的鞋子啦。这一对黑色鸡皮粗跟短靴呢，是我在几年前把淘宝上买的，特别特别的好穿，而且脚背跟脚踝部分呢也设计得非常的服帖，特别适合我这种脚上没有什么肉的人穿。最后一件呢是这条黑色丝绒连衣裙，肩部呢带有一点垫肩这样子的一个设计，因为腰部两侧有稍微做了点收腰这样子的剪裁呢，从侧面可以看出就更能凸显曲线，更有女人味这样子。左侧肩上呢还有三个珍珠纽扣是可以解开的，如果头比较大的妹子呢就可以解开来再把这条裙子穿上去。与之相对应呢，袖口也是用了同样的珍珠纽扣，这里好像看不到出来，袖子的末端这里就手腕这里是采用的白色里布。最后夸一下这条裙子用的丝绒布料，质感也是非常好的那一种，整条裙子看起来就非常的复古摩登。这条裙子看起来就比较适合约会啊，或者是比较正式的那种场合穿。胸口我佩戴了一个 Chanel 的珍珠胸针，跟这条裙子的气场非常的搭，我觉得有点就是起了个画龙点睛的作用。难得把 Classic Flap 这个包拿出来，就让它 carry 全场吧。鞋子呢是刚才那一对红色短靴，本来也想搭一条正红色的裤袜的，翻箱倒柜后发现自己没有，就连纯黑的那种丝袜也没有，就穿了这条带波点的黑色丝袜。